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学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真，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忘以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。六度万行体中缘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尘境未成魔，今日分明虚口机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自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影浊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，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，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尽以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鼓神行风自高，貌翠土刚人不顾。穷士子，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令。三生是自体中缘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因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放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，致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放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？宗义通，说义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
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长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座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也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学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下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虚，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似无为实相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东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雾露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地利。不是标行虚事实，如来宝藏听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幻象生罗影像中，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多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必亦然，还如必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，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知见力。大丈夫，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虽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胆。
正法雷，即法鼓。不辞云溪洒甘露，龙象处踏润边。三圣尽皆醒悟，雪山肥密更无杂。存出醍醐我常纳，以性圆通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摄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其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胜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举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，人不是。逆行顺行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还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佛赤潮汐事。第一家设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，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属，真不立，妄本空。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系如来体自同。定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尘。能够尽除光始现，今法专望尽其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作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埋怨结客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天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山潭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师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之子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莫人情，
有一不觉之虚真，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诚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休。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责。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往作风尘客。种信邪，错知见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孩，空拳指上身直解，直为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虚还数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堪，并欲依王真得差。在欲行禅之见力，果终生莲中不坏。永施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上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脱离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胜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浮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怀真说。降价真容慢进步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今谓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
弥勒下士不亏卿，灵宝齐武灵山地，拈花应正考三圣。或在中原三清地，大正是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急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徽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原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浮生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南天星斗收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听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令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钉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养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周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长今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执念一遍神通大，执念2遍得超生。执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叩，四叩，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女张志远。姓氏洪诗婷。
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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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那今天的导读就到这边。